二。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收看自绘阅读的课程，我是今天的主讲老师邱怡慧 Florence。 我们今天要看的是 Unit 14，那我们要看的是如何解除压力。我们在上课之前的话，先请 Barry 来到我们节目之中。 Hello Barry。 Hi Florence, thanks for having me on the program again. Hello everyone. As I've said before, I've been here for about 7 years.And I'm currently a PhD candidate at National Central University here in Taiwan. 好，我们在上课之前呢，我们先请 Barry 来帮我们说明一下这一课的课文的大意。So could you please tell us the main idea of Unit 14? Sure. Today's lesson will introduce some causes, symptoms, and cures of stress, something we're all familiar with. In this lesson, we will not only introduce some very important everyday vocabulary, but we're also going to provide some great advice on how to improve our lives.OK, 好，我们刚刚听到，就是说我们在这课里面呢，我们会帮助同学来了解一下压力的来源，然后再给同学一些建议，来了解一下如何去解除压力。我们现在就先请 Barry 来帮我们念一下第一段的课文。Do you often catch a cold and do not recover yourself well within a short time? Do you often have a headache and need to take aspirin to kill the pain?Do you often feel dizzy and helpless while you are at work? Have you ever noticed that you have quarrels with your colleagues more often recently? All these are symptoms of stress. Once stress is relieved, all the symptoms will go away soon.好，同学，我们今天在这课里面呢，除了课文的内容是就是会再做讲解之外，我们今天呢就先不看单字定义的部分，我们反而是着重在句子的部分，所以我们现在就开始来看一下这一段里面的单字和句子。首先呢，第一个部分是恢复 ，recover。Suddenly there came a great earthquake.About 15 people died, and the villagers still could not recover from such shock. 好，同学可以看到，在这边的句子意思是说，突然之间呢，突然来了一场大地震，那大概有15人就是 died， 就是丧生的意思。然后呢，这边的村民 villagers， 他们是还是没有办法 recover from such shock。这边的话就是有惊魂未定这样子的意思。Recover from 这个是用法的部分。好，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单字呢，是头晕目眩的 ，dizzy。This new medicine makes me dizzy。好，在这边同学可以看到，新的药物呢，使我 dizzy， 就是头晕目眩，就是有晕眩的感觉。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争吵 ，quarrel。I tried not to get involved in their quarrels. 好，在这边的话，同学可以看到 get involved in， 在这边的话就是卷入的意思，所以我尽量就是试图不要卷入他们的争吵之中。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就是同学在工作场合里面常常会用到的，就是同事这个单字 colleague.Your new colleague is very outgoing and easy to get along with. 好，在这边的话，同学可以看到，就是你的新的同事呢是非常的外向 ，outgoing 就是外向的意思，而且呢是非常好相处的 ，easy to get along with。那在这边的话是相处的意思。那在这个字呢，也希望同学注意一下。那比方说学院这个字的话是 college。那在这边的话，同事这个字发音是 colleague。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下一个单词的部分是症状 ，symptom。
He had some symptoms, but he did not do further checkup immediately. 好，在这边我们会看到他是有一些症状，有一些病状，但是呢，他并没有马上的去做更进一步的检查。在这边我们会看到 do further check up， 就是说做检查的意思，进一步的检查。好，接下来呢，我们看一下下一个单词是减轻 ，relieve。I need to take aspirin to relieve headaches. 好，我需要去服用阿司匹林才能减轻头痛这样子的一个现象。Relief 就是减轻的意思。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课文的部分。在课文内容地方，我们来了解一下这一段里面，在第一段他所说的大意是什么呢？我们会看到，我们在这边有很多的疑问句，就是呢，这些疑问句呢，其实它要代表就是说，这都是压力的一些征兆、一些状态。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一句话，它是说，就是你有没有常常感冒啊，而且没有办法在短时间之内呢？有一个用法就是 within a short time， 就是短时间之内 recover yourself 就是复原的意思。然后另外呢，你有没有常常头痛，而且是需要去 take aspirin， 就是要用阿司匹林才能 kill the pain， 就是才能解除疼痛这样子的一个用法。我们在服用药物的时候，我们是用 take 这样子一个动词。接下来呢，下一个问句又是。你有没有常常觉得 dizzy， 就是头昏脑胀的？然后呢，而且呢 ，helpless， 就是非常的无奈，就是你在工作的时候有没有这样子的一个征兆？然后再来，他说，还有你有没有发现，就是你常常会跟你的同事越来越常在争吵呢 ？Quarrel 就是争执、争吵的意思。好，我们看到这边所有的事情都是所谓的 symptoms of stress。这边的 symptoms 就是症状的意思哦。一旦呢这些 stress is relieved， 如果说你的这个压力呢就是已经完全的解除掉的话呢，这所有的 symptoms， 所谓的症状呢，其实也会 go away， 就是消失掉，而且是 soon， 很快的就会消失掉。好，那我们接下来来了解一下，那什么叫做压力呢？我们先请 Barry 来帮我们念一下下一段。Stress is called civilization disease. We all work with hectic schedules and high pressure. Probably the following tips will help you relieve your long-term stress. 1. Exercise.It has been the best solution to cure your stress. You may go swimming, work out, or play basketball. It isn't for the purpose of losing weight. It's about being healthy and staying sane. 好，我们先休息一下，等一下再回来看一下单词的部分。好，我们来看一下里面的单词的部分。首先呢，第一个单词是文明 ，civilization。The hikers looked forward to civilization after spending a week on the mountain. 好，我们来看一下，在这边的话就是登山客呢，他们在山上待了一个星期之后呢，就会期待回到文明的世界里面来。那这边的话就是用 civilization 这个单词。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下面一个单字是疾病 ，disease。She has heart disease。好，这句话的意思是说她有心脏病。好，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单字呢是忙乱的 ，hectic。We've got a hectic schedule this afternoon。好，在这边的话，我们会看到，就是说 ，a hectic schedule， 就是说非常忙乱的一个行程，就是非常忙碌，非常多事情，比方很多 meeting， 很多电话，所以这个下午呢，今天下午呢，我们是有一个非常忙碌的一个行程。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单字是压力 ，pressure。They do not want to put pressure on young people who have their own lives to lead.
好，我们看到在这边的话是说，他们呢并不希望在年轻人身上呢放太多的压力 ，put pressure 就是压力，给压力，或者是给他们太多的压力这样子的意思。那为什么他说这些年轻人是 have their own lives to lead， 就是说他们很希望是有自己的生活，去过的 ，lead 这边是过生活这样子一个用法。好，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单字。是解决的方式。Solution. We are seeking more effective solutions. 在这边的话，我们会看到，就是说我们要去寻求更多有效的解决的方式。第一个字呢是 seek， 就是寻求的意思。再来呢 ，solution 就是解决的方式，但是我们希望是有效的，是 effective。接下来我们要看的单词是治愈，它是一个动词的用法。Cure. The disease can be cured if the full course of the prescribed drugs is taken regularly. 好，我们来看到这个地方是说，就是说这个疾病呢可以被治愈的 ，can be cured， 因为它疾病不会自己好，它是必须要被治疗的。如果说呢，这个整套的 the full course 就是整套的，我们按照处方间开的这个药呢，可以按时的服用的话，那这样子的话，这个疾病是可以被治愈的。full course 这边是整个疗程这样子一个意思。好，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单字是心智健全的 ，sane。Hiking and biking。Keep me sane. 我们看到在这边的话，就是有关于 hiking 健行，还有呢骑脚踏车呢，这两件事情呢，都会让我心智就是身心健康这样子的用法。Sane 这个单字。好，我们接下来来看一下这段课文的内容，我们来了解一下有关于压力它的一些原来的一个定义的部分。在这边的话，我们会看到 stress 其实它也是叫做文明病。我们所谓的 civilization disease， 所以呢，我们平常其实工作非常的繁忙，在这边的话，我们会说 hectic schedule， 就是说有非常忙的一个行程安排，然后呢，也是有高度的压力 high pressure， 所以下面的一些 tips， 就是所谓的诀窍呢，也许是可以帮助你去 relief， 就是减轻 long term stress， 就是长期以来的压力。比方说呢，我们现在要看的第一个部分是 exercise。那大家都知道，就是运动呢，其实是最好的一个 solution。所以我们看到 it has been the best solution， 就是最好的一个解决的方式 to cure your stress。这边的话 ，cure 是治愈、治疗你的压力的部分。所以呢，你不但是可以去 go swimming， 就是可以去游泳啊 ，workout。Workout 就是去健身这样子的意思，或者是说打篮球，但是呢，它并不是为了减肥减重的一个目的哦。这个 purpose 是这边是用 for the purpose of， 但是呢，它是会为了要帮助大家是变成 being healthy and staying sane， 就是说不但是要身体健康呢，而且还有心理要更健全。这边的话 sane 的话就是身心要非常健全这样子一个用法。好，那我们接下来呢，来看一下下面一段，就是有关于更多的一些 tips。我们请 Barry 来帮我们念一下。Two, go on a healthy diet. Nowadays, there are too much processed food with high cholesterol and sugar, which even make us more depressed. Do not eat greasy food. Eat light and healthy. Cut sugar and caffeine.Which may cause more anxiety. Three, talk about it. Sometimes talking to your friend or partner about the stress will help unload some of the burden. Try to see things with a sense of humor. Four, look at the bright sides. Make a habit of staying grateful and always think positively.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单字呢是有关于日常饮食的意思。Diet, a balanced diet
is important for health. 好，在这边的话是说，均衡的饮食呢，其实对身体是非常重要的。但是呢，同学也常常会说 I'm on a diet， 就是说我在减肥，这样子一个用法，也是常常在日常生活之中听到的。接下来呢，我们来听看一下下一个单词是消沉的 ，depressed。She is depressed for some reasons. 好，我们刚刚提到就是说 depressed 不但是消沉的，其实有时候也是翻成沮丧的。所以他是说，就是他可能为了一些原因而非常的沮丧 ，depressed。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油腻的这个单字 ，greasy。The food is greasy and low quality. 好，我们看到。这边 是提到，就是说食物呢是非常的油腻，而且是 low quality， 就是品质不是很好的 low quality。接下来我们看到这个动词用法是导致 ，cause。The accident was caused by drunk driving。好，我们看到在这边话，车祸呢是因为酒驾。而导致的，我们看到这边话是被动的用法 ，be caused by， 好，就是 drunk driving， 就是酒驾的这样子一个用法。接下来呢，我们要看一下焦虑这个单字 ，anxiety。Most of us have experienced high test anxiety。大多数的我们呢，其实都已经经历过了，就是 high test anxiety， 就是有关于高度的考试的压力。这变化也可以当做一个焦虑的意思。test anxiety 就是一想到考试，大家就觉得非常的焦虑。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下面一个单字是负担的意思。burden。The divorced mother has a heavy burden of raising two children on her own。好，我们看到在这边的话是说，离婚的妈妈呢，其实呢，她是有非常沉重的负担 ，heavy burden 就是沉重的负担。那为什么呢？就是 raising two children on her own， 就是独自的抚养两个小孩子，所以她有这个独自抚养两个小孩子的沉重的负担。好，我们接下来呢，我们来看到的是下一个单词是感激的 ，grateful。I am grateful for this opportunity to join the competition. 好，在这边的话，我们会看到，就是说我非常感激或是感谢有这样子一个机会，这是常常会看得到的一个句子。I'm grateful for this opportunity. 然后后面呢是接了 to join the competition， 就是可以参加这样子一个比赛。好，我们接下来看的单词是积极的 ，positively。Look at life positively. 好，那在这边的话，我们通常呢，除了是积极的，有的时候也是非常正面的的，就是说我们在看生活的时候，必须要积极正面这样子的意思，就是不是负面的。好，接下来呢，我们要看一下有关于这一段的课文的大意的部分，我们来了解一下这些诀窍到底是什么呢？首先，我们先看一下在第二点的地方是。我们 go on a healthy diet 这边话就是要有健康的饮食。我们看到在这边话说，现在呢其实是有非常多的加工的食品。那这加工食品呢，其实它有非常高的胆固醇，还有糖类，所以这会让一般人是越来越沮丧的。所以其实是不要吃这些油腻的食物。Greasy food 就是油腻的食物，要吃的比较清淡而且健康一点，所以要戒掉含糖的饮料啊，还有咖啡因的食物这样子，因为这些呢其实会导致有更多的焦虑。好，接下来呢我们要看一下第三点的地方是，就是 talk about it， 就是有事情的话就说出来吧，就是。有事实的呢，就是可以跟朋友或者是你的 partner 呢，就谈谈你的压力。这样子的话，其实是可以 unload， 就是可以去减轻一些负担的。所以呢，其实是会看用比较轻松的方式是看事情。所以他说要用 with a sense of humor， 就是幽默的方式去看这些事情的。再来就是第四点，就是要看正面的。这边的话 bright side 就是正面的。看待光明面的看待这些事情哦，所以要养成好习惯，不但是要 staying grateful， 就是要非常的
感恩，然后呢，同时要非常积极，还有正面的去看事情。好，那在这边的话，我们刚刚听到了有关于诀窍的部分。那接下就是我们再接下来先休息一下，我们之后休息完之后，我们再看下面一段。好，那我们接下来呢，要请 Barry 来帮我们念一下下面一段的课文的部分。5. Take a deep breath and slow down. Get away from the stress by taking a walk or meditating. You will feel more relaxed and peaceful. 6. Have a good sleep. A good sleep is definitely the best panacea for stress.Next time, when you are stressful, do remember these tips and follow them. 好，我们来看一下在这边的单字片语的部分。首先呢，我们先看一下我们常常会讲的就是深呼吸。Take a deep breath. Don't be nervous. Take a deep breath and you'll feel more relaxed.好，我们看到这句话的话，就是说不要紧张 ，Don't be nervous， 就是不要紧张。然后呢 ，Take a deep breath， 这边的话，同学注意一下发音的部分。这边的话 ，breath 就是呼吸的意思，就是要深呼吸。然后呢，你会觉得比较放松的。这边的话 ，relax 就是放轻松，这样子的意思。好，接下来呢，我们再看一下下一个片语的用法是，减慢的意思。Slow down.There is a traffic jam here. We need to slow down. 好，我们在这边看到 traffic jam 就是说，交通就是非常的繁忙这样子的意思，就是塞车这样子的用法。然后呢，所以我们必须要 slow down， 就是要减速慢行。好，接下来呢，我们看一下冥想这个单字。Meditate. His father meditated.For an hour every day. 好，这句话意思是说，他的父亲呢，每日都会冥想一个小时。那这个字呢，除了冥想的话，之外呢，其实呢，还常常会被用到的，用作打坐这个用法。好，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单字是和平的。Peaceful. I want to live a peaceful life. 好，我想要过一个和平的生活。好，这边都是有关于这一段里面的单字的部分。我们接下来呢，我们再回来了解一下，我们还有剩下两个诀窍的部分，我们来了解一下课文的大意。首先，我们先看一下在第五点的地方，我们会看到就是深呼吸。深呼吸的话就是 take a deep breath， 就是要在这边的话就是深呼吸的一个用法。And slow down. Slow down 呢，就是放慢脚步，然后慢慢的过生活这样子的意思。Get away from the stress. OK， 这边的话就是说要远离这样子的压力。怎么样去做这样子的事情呢 ？By 我们常会用 by 这样子一个介系词，就是借由什么样的事情，然后去改善其他的状态。比方说 ，by taking a walk， 这边的话就是散步的意思。还有呢 ，meditating 就是冥想的一个用法。然后另外我们会看到下面他说的 ，you will feel more relaxed， 就是你会觉得比较轻松，而且心情呢也会比较 peaceful， 就是比较平静的这样子一个用法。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在第六点的地方，我们会看到还有另外一点就是睡眠一定要充足。如果说呢，你有好的睡眠的话呢，其实呢，它是 definitely 就是说确定、确实的，它是解除压力的最佳的良药。我们在这边的话 ，panacea 就是万灵丹的意思。所以呢，在这边的话，同学必须要了解一下这个单字的用法。我们在最后一句话里面会看到 ，next time when you are stressful， 如果下次你有感觉到有压力的时候呢 ，do remember these tips。And follow them. 我们在这边会看到 do 的话是特别去强调刚刚所说的事情，所以一定要记得。所以我们在翻译上面会说一定要记得这些 tips， 就是诀窍的意思。And follow them， 就说照做这样子一个用法。好，
那我们接下来呢，我们来了解一下，我们在这些课文里面呢，我们有一些字是常常出现的，我们来做一下就是词类变化的练习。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单元 ，vocabulary building。我们在第一张字卡里面呢，我们会看到的是有关于缓和还有减轻，就是我们这一课的重点，就是怎么样去减轻压力。我们先看一下字卡，我们同学可以看到在这边的话有动词、名词还有形容词的用法。我们先请 Barry 来帮我们念一下 relieve, relief, relievable。好，我们来看一下，就是在动词、名词这个部分，其实它的拼音是不一样的，但是我们先看一下第一个句子，我们请 Barry 来帮我们念一下。What a relief！ 好，在这边的话就是总算松了一口气。同学可以看到后面一定是要加上名词的一个用法。那另外呢，就是它是一个惊叹号，所以同学会知道这边话就是可以把它翻得轻松一点，就是总算松了一口气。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下一个句子。She tries to relieve pain.By trying acupuncture. 好，在这边的话，同学可以看到，在格子里面呢，我们要填的是动词的用法，因为你必须要减轻疼痛，所以呢，我们在这边是 relieve pain 这样子一个用法。然后怎么样去减轻疼痛呢？是 trying acupuncture. 这边的话 acupuncture 就是针灸的意思。接下来呢，我们要看一下下一张字卡的话，我们是要讲的是有关于焦虑。那在这个也是压力的来源之一，就是我们看到名词、形容词还有副词的部分。我们请 Barry 来帮我们念一下 ：anxiety, anxious, anxiously。好，同学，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句子 ：There is a lot of anxiety mounting。When I am going to give a speech， 好，在这边的话，我们会看到，就是说，当我要演讲的时候 ，give a speech， 就是上台演讲的话，there's a lot of anxiety， 就是有很多的焦虑，这个焦虑是 mounting， 就是一直不断的上升上来的。好，所以在这边的话 ，a lot of 后面要加上名词的用法，所以同学会知道是要填 anxiety 这个单字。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下一句话。She is very anxious about the results of the examinations. 好，在这边的话，我们会看到，就是她非常的焦虑，她的考试结果。那在这边的话，同学会看到，因为是 be 动词，后面呢，我们加上 very 什么样事情的话，一定是加上形容词的，所以我们是要用形容词的用法 anxious。好，这是有关于词类变化的部分。我们接下来呢，我们想了解一下 Barry 他是怎么样去减轻压力的。我们来问一下 ，So Barry, what are your tips to release stress? Well, besides exercise, I think it's really cool to maybe use scented candles or incense oil, Egyptian incense oil, to relieve stress because the scent will make you feel.Really relaxed, and the there's two types. Some can energize you, and some can calm you down. Oh, yeah. Okay. 我们刚刚听到，就是说你可以点一些有香味的蜡烛，或者是说，它是会用香油，就是做芳香疗法这样子。他说呢，有一些是会让你比较就是 energetic， 然后另外呢是可以让你 calm down， 就是比较平静的。所以呢，这些都是有关于就是 Barry 他所用的一些 tips。那我想每个人都会有不同的 tips， 就是有不同的诀窍。那同学一定要找到自己的一些方式去可以减轻压力。那我们希望借由这样子的课文呢，同学可以更了解一下自己的一个生活形态，也常常去检视自己的生活。那我们今天的课文呢，就到这边为止。我们谢谢 Barry 来到节目之中 ，Thank you very much。我们下周见，拜拜。Bye。宇宙浩瀚，知识无穷，华视教育文化频道。您现在收看的是华视教育文化频道。接下来要播出的是成本会计下。